巷子口白鹭花，穿过眼间红墙青瓦，夕阳慢慢亲吻着我的白发，推开旧木回到家，把时光都等下，而你只是笑不说话，一件遗憾的事就喝一碗汤，听云深深秋叶飘落。我们苍老的时候就回到小时候，在青梅用来留住你不许偷着过，穿朴素的衣衫牵着那一手，剪了纱帽名为残狗。我们睡去的时候像孩子无忧愁，反正也很难受，锁着岁月如小偷，如记忆被偷走了忘了我的，我会说你好啊，这是给你的花，花的名字叫忘忧草，他说时光汹涌流水上烟波，越走远了一起回家。